社会生病呢，我们讲养生其实无疑是讲究身心灵都要健康嘛。那现在不管说我们情绪堵呢，找不到这个出口，那么所以今天要请专家来帮我们。好，吴医师今天有题目要请教大家，对不对？那等一下猜对话送给你吴医师的好书哈。那题目是什么呢？哎，请问一下，我们今天呢介绍的，在节目中介绍的，这个让它回春的穴位，请问是哪两个？哦，所以要记住，等一下的回春穴是哪两个位置？好，除了烦恼关头，对，可以让你逆龄回春哦。哦，所以就不必其他外应该内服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就是按压就好了。当然我们要吃东西，可是吃进来机器不大好的时候，就将我们刚刚尿斗不是拉肚子就是什么腹胀，瘦到52公斤。我们怎么样让它平均到我们的这个正常的体重？对，而且让你的该有的苹果肌都在呢？这个穴道很重要。所以回春的穴位大家记住。当然呢，你如果知道在哪里的话哈，那么把这个答案写在三星新闻网站分享出去，我们送给你吴医师的教你怎么样养好皮，而且35岁就像25岁，可以年轻至少10岁以上哈。返老还童功嘛，先就笑脸嘛，因为筋长一寸，对，筋拉一寸，筋拉一寸长就多活十年了哈。好，那么有请我们的王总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返老还童动气功。其实我们有动跟静嘛，各有12式跟六式。好，那因为时间关系，其实观众朋友，刚刚其实主席跟我说，你们练，如果你扎扎实实练这个返老还童功，大概要2个小时，动跟静都各1个小时。那因为时间关系，我们就请王总来告诉我们，先练的是第一式至心一处喽。对，这是动气功的部分。示范。Okay. 对对。那其实我们这很强调，就是它的呼吸，对不对？呼吸要顺畅。首先我讲一下，我的手势上来是吸气，对，下气是哈气。哦。上来之后有摆在这里是压气，不呼吸，好吧？好，我先做第一式至心一处，点头硬痛一个示范。好。哈气，因为早晨这个时间练功啊，它会大量吸取新鲜的氧气，啊，我们尤其是氧气，它会输送到全身的细胞。你看，它现在要憋气，憋气之后再做这个至心一处的点头运动，它会输送到全身细胞，让我们的细胞带氧量够。同时啊，我们的这个癌细胞是怕氧，怕氧气。如果你有大量氧气，癌细胞就不容易存在。你缺氧的话，就容易生病。所以这个气功啊。吸取大量氧气，其中我们的特色之一，啊，这个憋气之后就放掉了。这是一大早，我们可以把它想象现在在公园，对不对哈？然后大家一起做返老还童第一式，对，是，这是第一式。但是我们暖身操，动气功的暖身操就有12式。现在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们啊直接跳入第7式来示范给大家看。是啊，第7式叫神龙摆尾，神龙摆尾，左脚跨右脚，跨右脚。好，那吴医师要不要来摆尾一下？哎，没练过摆尾哦。那这样子把这个脚交叉，它有什么样特殊的意义吗？跟对用处吗？这样子交叉起来，这是也是一种拉扯拉筋哦，拉筋。把它，它是一个螺旋运动啊，螺旋。而且它，我现在用力的时候会拉到右边，这个时候往后拉，啊，脚也是拐住的。然后呢，是憋着气在做的哈，所以这个产生的那个量，那个非常非常的强，是哦，所以你一定是满身大汗下来的。对，而且我们弯腰下去的时候，一定要屁股往后顶，然后背部一定完全平，我们不能再去挤压我们的这个椎间盘啊。这个同时，也就是好像我们在物理治疗的这个拉脊椎啊，所以很多人就是因为腰酸背痛啊，或者是脊椎有椎间盘突出，或者是这个有需要开刀的，来练这个功之后啊，他就获得很大的改善，就是有一些舒缓，就自我疗愈舒缓，对。而且他拉的时候会拉到我们内侧，其实跟我们的脾经有关系，所以有些脾胃不好，容易胀气的，练一练。那王总帮我们示范一下，对，好，交叉，对，我一样先哈气，哈气，对，哈气，下的时候哈进，气哈进。好，把地气吸上来，吸，好，一直到我们喉咙之后，往下拉到停在下丹田之后憋气，然后双手举高去，一手再上，一手下，下面之后再那这个是要一直憋着气吗？都一直憋着气，这要憋着气哦。大概做8下左右，哇，左右啦，没有很严格的规定，都一直在憋着气。刚开始会不会憋不住啊？会，没关系，如果憋不住的人做个。5、6次、3、4次都没有关系，慢慢你去气就会憋得比较长久一点。哦，那这个脚是不是有什么诀窍？脚不可以弯哦，可是我们好像都会弯一下，不可以弯吗？不可以弯啊，前脚当然要打弯，前脚要打弯，后脚要打弯，后脚打弯，后脚是，因为你要拐过来嘛。对，要拐过来，对。那
现在第二次就是要换脚做了，换脚，换脚，并且右脚跨左脚，做八次就对，是不是？各做八次，对，各做八次。好，来请。因为我们龙骨有很多神经嘛，还包括我们平常都会在弯腰啦等等啦，啊，这个人身体会败坏，对，都是从这个脊椎先败坏。那这一个等于是把人的最重要的脊椎整椎啦，甚至于把它这个调整好吼，所以身体自然就会健康。好，双手在下面交叉摆动之后站起来，站起来是哇，这要练一下，这个是非常棒的一个。你看我们王总做他一，王总他做起来一点都不吃力哈，是，对，对呀、啊，每天练嘛，对，是。好，那吴医师也请回座，我们最后要做一个收工了，对不对？收工就是要狮子吼。它可以震的我们的血脉都可以通畅吗？是啊，是这样。我们各位知道人的这个下丹田就是气海，是气的话就是啊，如果你气足的话，当然全身就会这个健康。对，那如果我们在这个时候练功练完，动功这个十二式做完之后，我们会气压下丹田，左手在下，右手在上，从我们的中丹田往下压，想象把气往下压到下丹田。好，压到下丹田，这样用做狮子吼的这个动作，把我们整个身体的84000个孔窍全部打开，哇！把身体里面的惰性物质把它排掉，就把不好的东西排出去，是吗？是。好，来试试看，来注意喽。嗯，是，有请。我们这次叫收功哈，就是动气功、跑步功完了之后，好，我们要震开84000个毛细孔，把惰性物质全部排掉。方法啊，左手丹田下，右手丹田上，那么在丹田、下丹田跟中丹田中间哈，用力。刚开始很小声哈，从下丹田，这意念在下丹田把气，哦，这个哈出来哈。好，接着加压，大概做12次左右加压。加压完之后就再激发，激发的时候就可以啊，声音比较洪亮大一点，把它。好像狮子在吼这样，把它震开。看多像样。啊，这时候是微缩下巴，眼睛微闭。好，我的气呢，力道都从这里出来的。对，不是喉咙，不是喉咙。对，我觉得好像就丹田，丹田的一个声音，哎，声音要从丹田出来。我本来以为是说会那种嘶吼的那种舒压的方法，不是，其实是从丹田这边出来的一个气，好，所以这一次做完会很舒服。谢谢我们王总，好，那带我们示范啊。当然，因为时间关系，我们没有办法从这样加起来动气加起来总共有18式了，对不对？一个是12嘛，一个6嘛，所以就18式。那观众朋友有兴趣的话，其实可以上我们的网站上面去看看，哎，大家怎么样一起来运动？那返老还童就希望说我们可以越活越年轻，是的，越活越健康。除了一起来动一动之外，还有我们的穴位也给它动一动，对不对？所以有请我们吴医师。通常我们的回春是这两个，刚刚哎，注意一下喽。刚刚我们的那个教练们一直在讲，哎，这个膻中又叫上丹田，上面的丹田。哦，对，在我们中间上边。对对对，哦 okay。然后呢，又再来就是一个关元穴，对不对？那关元穴就我们一般说的下丹田。所以刚刚狮子吼会动到是下丹田，下丹田。所以这个动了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你这个气要进来。所以就返老还童嘛，因为你要你所有的气要上来进去，然后要往上，所以上中下，你会发现哎，中下这个地方，所以说呢，基本上我们的这个膻中呢，就是在跟我们的这个心气啦。那我们要怎么按呢？通常我们女生的按的时候呢，是用这个部分手，好，然后呢上下按的时候有一点酸酸胀胀的，对，哎呀，有痛的话就表示什么？你这个气比较气滞一点。哦，是啊。对，那当然跟每个人按都会痛哦。没有呢，像我们只是酸酸的，那当然跟你用力的这个使气的力道也有关系。所以在用的时候，你一定要配合刚刚的呼吸。所以先深呼吸。那我们通常呼气的时候按下去就是在补它。哦。所以呢，先吸气。按下去，对，按下去，然后甚至在上下呢，给它稍微怎么搓揉一下。所以有时候你在急救的时候，哦，我好闷哦，那个林黛玉好闷哦，所以可以搓它，对不对？这个膻中穴，好，再来关元。关元呢是在我们肚脐下3寸的地方，1、2、3、4这个地方。哦，
有没有这个地方？那为什么叫关元？就把你的元气关起来，元气关起来后，它这个地方是我们打通任督二脉，有没有？哦 ，OK。做功夫的时候，什么打气功都要有任督二脉的观念，打通嘛。对，那前面就是我们的热脉，后面就是我们的什么？督脉、哦，所以它绕一圈，那前面这边就很重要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有时候你拉肚子的时候，或者是抓月经不来的时候，你发现我们医生都会在这上面给你什么，来个温暖的什么。温灸，哎，温灸啦，那或者是直接就在上面给他什么针上灸啦，或者是叫你按摩。那有些上厕所上不出来，我们也会在这个地方给他按摩。Okay, 好，所以这两个就膻中跟关元，就是我们的回春穴。好，所以呢，回春穴指的就是我们可以多按这个膻中跟关元，因为跟气的流动非常重要。对，所以这个也结合刚刚，其实我们主席跟王总帮我们示范说这个动气功，但静气功里面，其实观众朋友你要特别注意，据说。在我们身体里面有一个气压的开关，是气压开关，你知道，只要这开关你找到打开之后，气血就会可以畅行无阻，气血通了就没有病痛，对不对？而且我们就会有好脾气。这个气压开关到底在哪里呢？等一下帮你找哦。国际顶级设计，台湾国际家具建材展，台北世贸一馆热闹登场。阿公，这才是真什么呀、啊？有这多鱼是要卖去哪位啦？拄仔种这多，到底是有偌宽、啊？这问题是政府制定农业发展政策上重要的资料，配合普查真放心。农林畜牧业普查，望您支持。台湾国际家具建材展3月31到4月3号就在台北世贸一馆。心向往的目的地，不畏惧挑战的决心，新的可能无所不能，没有什么你做不到。 The New Forester， 阿公，这才是真生命啊！有这多鱼是要卖去哪位啦？拄仔种这多，到底是有偌宽？这问题是政府制定农业发展政策上重要的资料，配合普查真放心。农林畜牧业普查，望您支持。妈祖驾到！大甲妈祖绕境系列活动，看传统艺术表演，起驾戏、观礼台、四方献艺，群星同乐。2016台中妈祖国际观光文化节，365天，每天小妈祖。安妮做的，用这个手做的，你们看，真的，我不是开玩笑的。为什么你们的女孩子都做这样的表情？高傲，真的还假的？真的。你坐火车的时候呢，从车厢里面看出来是墨西哥时间，对。但是你走出去以后呢，外面是当地的时间。哦，-25度，你看这小朋友在干嘛？有没有那么冷？哎，安妮，你们不怕冷？周六下午1点，请锁定芭芭乐活趣，带你出游去。敏感疼痛，来自德国德恩奈抗敏感三效牙膏，含 potassium ions， 能渗透直达敏感酸痛神经，迅速消除敏感疼痛，轻轻松松抗敏感，添加独特亮白粒子，更能有效去渍美白，轻轻松松解决敏感疼痛。德恩奈抗敏感三效牙膏。善良的妹妹冰封了自己的心，邪恶的姐姐从禁锢中苏醒。With this mirror, I will rule the world. 英勇的狩猎者为爱挺身而出。I'm stronger than all of you. Shall we find out? 狩猎者凛冬之战，4月8日传奇对决。
情绪排毒，我们要帮大家找解药，甚至是猛药啊！那每个人都希望活得年轻健康，也是不是希望哎活得像我们的吴医师这样虽当当个健康呢？哈，想不想把这本书带回家？好，但是要先通过测试。今天的题目是什么呢，吴医师？好，请问今天节目中我们介绍的一个回春的穴位是哪两个呢？刚刚哦，太简单了，刚刚画了半天，大家记住了吗？好，赶快上三一新闻网站，填上答案之后分享出去就送给你。吴医师这本好书，不管35岁变25岁或40岁变20岁了，一定要好好的研读一下。好，那么在我们返老还童宫里面，总共有18式，包括动式跟静式。那现在我们要示范静式，其中的叫做蝙蝠式。哈，那有请我们的王总，王总是建设公司的这个 CEO 哈，就当属第五呢哈。啊，你看一旦你就咱也跟过王能 Q 哈。可是我们如果一般人坐下来没办法这样子腿没关系啊，就拉多少算多少，先软身一下，拉多少算多少哦，先软身，不要勉强哦。好，这软身先拉一拉。好，我就直接做蝙蝠式了哈。哦，哈气，收下巴，吸，双手往上举，提肛，对，呀，提肛往前推，往前推。所以这个时候到底花无声的要憋气，挺憋气，刚下气挺肛的时候，就是将我们的这个挺肛行气行功、哦 okay、就是在我们下丹田再加压，让从这个下丹田这个地方的气输送到全身去。哦，这个是很重要的一式。所以刚刚我跟观众说，你要找你的气的开关就在这个地方。是是是是是，没错。哦，所以气压的开关就在下丹田。是的，所以像蝙蝠一样这样子的一个。姿势吗？是是。好，最后再请王董帮我们示范一次。好，蝙蝠式。好，好气。收下巴，吸。好，双手往上举，提肛，提肛，压压，往前推，到底花无声的，挺肛，肛。哦，这个时候就是再加压，把气全部集中在我们下丹田的，输送到全身的这个气，能够打到全身去。哦，这个动作慢慢起来，慢慢起来，收下巴，收下巴，哈气，好，好，这个是我们其中的一式。王总，那就是其中的一式。那王总在练了返老还童，据说改善他的是血压吗？还有血糖，对不对？血糖是，而且趋向就比较稳定。谢谢。好，现在王总麻烦就回坐一下。那我知道这个返老还童功，希望能够帮大家抗癌，是哦，甚至防癌。那我们来看看这个案例。那请教主席哦，在我们练功的一个同时，其实还是不可以放弃一般的治疗嘛？是的，对不对？传统治疗嘛，哈、就是，传统治疗还是要继续。这个开刀、化疗、放疗等等都继续，那个气功只是一个补助，让你的免疫力提升，降低的化疗或是这个其他开刀的这些免疫力下降的副作用，是那能够提升上来的免疫力。是那这位小姐她是罹患的是淋巴癌吗？这位小姐，各位看一下哈、哦，她是这个古俊啊，马来西亚古俊的一个师姐，2年多前患上了慢性淋巴癌。各位知道，慢性淋巴癌是最难治的。全身长满了190几颗肿瘤、医生说我无法治疗，最后只剩下瘦到只剩下38公斤，昏昏沉沉的七八个月，他先生把他带到北京去做干细胞疗法。各位，干细胞疗法是一个真的是最后的一步了，一次要100-200万，结果还是没效。医生叫他说这个还是陷入昏迷，医生叫他家人做准备打包回家。不过他先生就请了一个专科医生陪他回家，回家之后他就有我们的这个这些工友啊下去介绍他，哎，你有救了，有这套功法。所以他1月份开始做化疗，4月份开始练气功、身体非常虚弱，甚至练功当中啊有3次晕倒的记录。哦、晕倒的记录。对、哦、对。但是这个人有毅力，很有毅力，抗癌就是要很有毅力，他还是每天来练。你看哦、到年底而已啊、哦、12月他的他去检查，正是身体啊完全恢复正常，癌细胞都通通消失。哦，就是恢复到正常，体重也回到60公斤。你看最瘦的时候比这一张更瘦哦。是哦，这一张是还没有38公斤哦，对对对，甚至于是比这张更瘦。那后来你要变这么漂亮，哦，变这么漂亮，变38公斤，这是一个例子。当然这种例子很多，我们只是提出一个。
好，不过这个你有提到，就是说你有时候对运动的这种坚持啊，说都不推来，都不想要去，但是他可能坚持。我为什么今天要跟大家分享返老还童功？是一个我刚刚一开始就讲一个好朋友，他说他爸爸也罹癌，那他就帮他爸爸想，就一直就是用了很多的方法，希望他爸爸能够多出去走一走，跟大家搞朋友啊，然后运动能不能改善他的一个状况。后来就带他爸爸去练了返老还童功，可是他就说最后很可惜，他爸爸没有坚持下去，而且刚刚就科学。但是他觉得因为他自己也亲身去参与，他觉得对他自己的身体改善也很多，而且也没开机嘛。对对。好，那另外这是国人的案例嘛，对不对？他之前有装了支架，是不是心脏支架？这是我们一位现在是教练，过去他六年前啊心肌梗塞，就是血管阻塞，就装了三支支架。是。后来练功六年多后，他既然从第三支支架旁边长心血管出来，医生也啧啧称奇了。现在已经七十几岁了，而且在感受这一套气功好，他还七十几岁还来当教练。是，对，因为他自己也是愿意跟人家分享。好，非常谢谢主席哈，然后公司请来这满是在这功点了哈。最主要就是我们讲要活就要动嘛哈，谢谢我们主席。那活动之外，当然营养也要补充。好，吴医师帮我们带来的是行气活血咖喱面呢。你看，戒除坏习惯，过失伤脾，久坐伤脾，酸辣生冷伤脾，对不对？所以养好脾这一道很重要哈。对，刚刚我们就在打工气功，对不对？对对，是让我们身体活血。那吃对食物也会活血的啦。对，所以你发现我们在用那个姜黄，对对，姜黄的桌子上那个姜黄，就是我们讲咖喱的原料啦。咖喱算是其中的原料之一，就姜黄，印度那个姜黄。其实我们中医也用它用很多。它可以活血化瘀之外呢，根据最近的研究，它当然跟抗癌很有关系。那我们用三钱，那吃起来又有点辣，因为它跟姜黄呢有点同，它是同科的，可是它又没有那种辣味，但是它会有这种小块香香哈。然后我们要走它桑枝，然后要。当然油面啦、芹菜啦，就是我们常常做菜用的洋葱丝啦、瘦肉丝啦、盐巴啦，还有咖喱块。好，那咖喱块有人吃的比较淡一点，我们大概用三小块就可以了。那用的一点呢，清热啦，可以解毒的白菜，还有那干香菇里面的多糖体很高的，那加上一点有鲜味的。我们刚刚是都是山嘛，山味，现在用点海味。这个陆海对全有的哈。那通常我们会把这些中药材呢，把它取一锅水呢，放入大概300cc， 大概就是一碗半。所以其实这一些我们看这些材料哈，就是其实婆婆妈妈他们也会备，就是擦米擦米材料嘛，就会有一些食材洋葱啦。重点我觉得是在您讲的这个姜黄跟桑枝的里加嘛，对吧？对。然后最后是这个先熬，对，先熬就跟我们的这个桑枝啦，这个是桑枝，这个是姜黄。那这个是咖喱块哦，是那熬了之后放在水熬之后，然后再拌上来。那我们要先把这刚刚说的那些肉块啊，我们的这个香菇啊，这些菜要爆香以后炒一炒以后，然后再把我们的面下下去以后，再把我们的汤汁弄进去。所以这是我们的成品。成品了，那要收干就变炒面哦，是。好香哎，吃吃看。总经理跟主席可以尝尝看。我们返老还童的时候也是要补充一下营养，对。然后最后要上来的时候，就可以把我们的这个生菜啦、芹菜啦加下去，你就会发现感觉上就会。加这个芹菜之后，就是色香味俱全。口味如何呢？平常吃咖喱非常好，好吃哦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有时候都会吃什么姜黄定什么的，其实你把它入菜的时候，你会发现，它也不难吃，之外还可以帮助你防癌、行气活血。好，谢谢我们吴医师带来这个行气活血的咖喱面。那主席还有总经理，其实他们养生除了练功之外，主席今天带来他的三宝。主席的三宝是什么呢？是芽菜，对不对？还有呢？苦茶油跟杏仁，为什么会常吃这些呢？各位知道吼，我们的这个身体里面会这个产生自由基，产生这个会氧化，那我们必须要吃一些让他们抗氧化的东西，甚至对我们身体有益的，能够抗癌的东西现在癌症实在太多，3/4的离癌对啊，所以平常我个人养生我常常我喜欢用这个苦茶油，因为苦茶油里面含这个高达82.5%的单元不饱和脂肪酸。这里面有Omega 3，对。那另外就是坚果类，对，坚果类综合坚果类，但是杏仁特别，杏仁里面还有维他命 B17，它也是抗癌的。癌症朋友可以一天吃个40-50颗，对。来一般保养吃个10颗左右。还有这些芽菜类，也就是十字花科芽菜类，它里面还有
萝卜流素。对，萝卜流素。啊，萝卜流素它可以抗氧化，就抗氧化抗癌。这是你的三宝，但最后我还是要跟大家讲，刚好大家问号气，快乐拥抱自然是我们在提升免疫力的时候很重要，就是晒太阳是很接地气，就是说建议你脱掉鞋子到户外去走一走。